这是自霸王龙以来最致命的猎食者，让整个南美洲生物都惧怕的恐鸟。在小行星撞击地球之后，虽然绝大部分恐龙都当场惨死，但在地球上生活了上亿年的顶尖生物还是没有彻底消失，其中一部分慢慢演化成了鸟类。而这种生活在南美树林当中的恐鸟，则继承了恐龙家族最具危险的特征。此时，这头恐鸟刚盯上一群猎物，而不远处的羊驼也似乎察觉到了危险，但经过首领的一番观察之后，根本没有发现隐藏中的恐鸟。这种生物和其祖先的走路方式十分相似，巨大的嘴巴犹如一把锤子，而且站立起来足足有2米多高。虽然失去了飞行的能力，但同时也获得了最纯粹的攻击力量。随着恐鸟的靠近，这头羊驼越发觉得有些蹊跷，但经过聆听和观察周围后，依然没有发现到可疑之物。由于恐鸟的爪子长有厚厚的肉垫，在行走时几乎不会发出太大声音。之所以如此小心，也是因为那些羊驼的速度实在太快。在长达半小时的前行之后，它终于来到了最佳袭击点。眼看那些羊驼还在发呆，恐鸟果断展开了袭击，这场狩猎也算真正开启。虽然没有了飞翔技能，但恐鸟的速度可以快速达到50公里。此时它的目标非常明确，那就是落在最后面的幼崽。羊驼母亲见状立马转变方向，想依靠复杂的路线甩走身后的猎食者。然而恐鸟依靠巨大脑袋的重量，轻松就可以改变方向。而在这样一番操作下，反而让羊驼幼崽几乎没有了力气，它的母亲也没有了帮忙的办法。于是恐鸟瞅准机会快速冲刺，直接将嘴巴砸了过去，幼崽的脊椎瞬间断裂，躺在地上奄奄一息。周围的羊驼虽然愤怒至极，但也只能发出无用的哀嚎，而恐鸟并没有理会，直接给了幼崽最后一击。这种恐怖的狩猎技能导致，在数百万年的时间中，整个南美平原都在恐鸟的统治之下。作为恐龙血脉的传承者，它的确登上了食物链的最顶端。直到哺乳动物彻底崛起之后，它们才慢慢淡出了南美平原。